在古代，农历10月1日则被当作冬季到来的首日。宋代最热闹的习俗是设暖炉会，因为此日是开始烧炉供暖日。据《岁时杂记》，宫中10月是允许开炉取暖，至来年正月末结束。民间亦有此日亲戚间互送御寒用的新炭、棉服及酒肉习俗。新出嫁的女儿还要送火炉等。这一开炉取暖、置酒聚饮的节日习俗，民间称之为暖炉会。宋代的暖炉习俗有借鉴佛教开炉习俗。古代寺庙10月1日开启疗房暖炉，称为开炉。开炉之日，主持上堂说法，称开炉上堂。东京各大寺院于此日必开炉上堂做斋会，愿众生温暖。雅士聚会时，还会在暖炉旁焚香、点茶、挂画，尽显雅致。文人将暖炉会化作创作灵感。白居易写道：唯意进宫杨阁老，小园新学暖炉前，而平民则围炉置肉温酒，各色荤素皆可炭烤，充满市井气息。大家喝着开炉酒，吃着开炉饼，烤着羊肉，把丰收后的喜悦与对来年的向往融入其中。此日所饮为酒为开炉酒，主要是羊羔酒，白银甘醇，温润养生。食品中有开炉饼，众人围坐饮啖，联络情感。这一天，宫廷里举行盛大的宴会，歌舞升平，寺庙里也为大家准备各种斋饭。普通人家，男女老幼围坐一团，喝酒吃肉，其乐融融。暖炉会是中国人冬日的情感纽带，也是中国文化的鲜明表现。